视频中有一个网友提问，也是关于肺部结节和症状之间的关系的问题。他的结节有8毫米大，3个月复查 CT 没有好转，口服头孢类的抗生素仍然无法治好咳嗽，是干咳的这种情况。像这种情况一定要排除一下相应的一些引起干咳的问题。长期的超过8周的咳嗽称为慢性咳嗽。如果胸部 CT 没有任何问题，或者只有小结节的话，要排除慢性咽炎、慢性鼻炎、喉炎、胃食管反流，还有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的可能性。这些都会有一些相应的症状的，比如说咽喉炎，它会有咽喉部的异物感，咳也咳不出来，咽也咽不下去。胃食管反流是长期伴有这个反酸的情况。而咳嗽变异性哮喘大部分是以晚间咳嗽干咳为主。